昨天民进党终于在昨天傍晚做了一个陈水扁的廉政会的一个裁决啊，我们还在这节目批评老丁啊，批评的这个很厉害啊。他是三点啊，那老丁认为头两点都没什么，第三点呢，就是如果陈水扁一审判有罪的话呢，就除名哈。那陈水扁原来是自动退党啊，自动退党跟除名有什么不同啊？自动退党的话呢，两年以后可以恢复党籍；除名的话呢，五年以后才能恢复党籍。所以陈水扁就很气哦，我们都觉得这已经很轻了，什么一审判有罪，什么一大堆啊，等等，照理应该起诉就要给他除名啊，等等。陈水扁怎么讲？陈水扁说，民进党是怕我回来选，哦，怕我回来选哦，所以呢，才有人要把我干掉哈、哦，等等等等哈、哦。那蔡英文就很尴尬了，现在被认为最有希望代表民进党选就是蔡英文嘛。那陈水扁的意思说，你蔡英文怕我选了、啊，所以你就故意搞这东西啊，廉政会啊，把我要一审有罪，五年除名啊。好、哦，我们看蔡英文怎么讲。如果说这有政治性的考量，我倒是不觉得了哈。那至于就是说跟将来的选举有关，我也觉得那个关联性应该是没有了。主要的还是要看就是说在一审判决之后啊，对于如果判决有罪，而这些有罪的行为啊是跟廉政条例有关的话，那才会启动所谓的等同除名的待遇嘛哈。好，我们看啊、哦，国务机要飞到现在多久了？两年了，两年还没，两年到现在两年了，一审都还没结束呢。是不是才刚什么准备庭才刚对不对？还刚开始审理庭呢，哦，所以等民进党说一审判决才给他除名，我都觉得太久了，你知道？这事情搞得这样哦，丢脸嘛。你至少有没有这一回事？你至少陈水扁把钱啊弄到海外去啊，什么搞这些，对民进党来讲是很不堪的一件事情嘛。那这样还要等到一审有罪？那不知道搞几年以后，所以为什么我讲马英九应该要求速审速决到底，就在这个地方，不能让这样的人，大家都知道这家伙可恶，然后还让他这边爬爬照，天天搞这东西，你等于这边扰乱民心嘛，对不对？妨碍社会秩序嘛，啊，妨碍公序良俗嘛。陈水扁不满意，还说是人家怕他选，他陈水扁选得上啊？所以今天谁怕他、啊？其实蔡英文讲的话有一点啊，并不完全是实话。他说跟选举有关，关联性是没有。跟选举当然有关，因为今天背着一个陈水扁的民进党是没有可能去得到全国人民支持的，所以跟选举是有关。可我觉得主要就是国务机要费跟我们所见到其他选举都有一个很类似的状况，就是说他前面的准备程序很长，出证的速度很慢，可是通常进入审理庭的时候是很快的。所以我想人民期待的那个公平正义，不见得要等那么久了。不，一审、二审、三审了，真的要判罪。国务机要费嘛，国务机要费最大的一个原因为什么？拖了，对，那么久，不是，是因为停止了嘛。他用总统的机密特权，他就拖，要求你把那个机密文件还给他，想办法拖了。所以这个停就因为在裁定的时候就停止了。还有吴淑珍身体差，没办法出庭，这两个因素在以后陈水扁的审判不会有了。为什么？陈水扁假如出庭的话，哎，假如被起诉的话，第一个他身没有吴淑珍那种身体嘛，他身体不来就拘你来，所以没有问题。第二个，你也不是总统了，再没有机密特权了。可是我觉得他这个律师干久了，他也有他的招了，还一定这个招那个招搞。但他这是警告这个蔡英文、啊，我不记得是李俊毅还是这个高志宏讲说，蔡主席之所以能够当选党主席，李俊毅是因为陈水扁支持哦、那个口气，李俊毅平常看起来还蛮文质彬彬的，怎么讲话跟这个啊那个比亚迪什么那个棒球队差不多。其实我的看法哈，民进党台面上的人物哈，因为民进党我就说他是一个派系的哈共治的一个政党，那他人头党员冲刺到蔡英文的表现软弱无力，这就是他代理主席以来哈到争取主席之后，那你看他现在哈，他昨天做这样的一个决断，陈水扁在凯达格兰大校学校里头哈。讲话讲多久呢？讲九十分钟骂民进党呢，意思讲不爱给我，第一你不爱给我选，好、哦，五年嘛，那要开掉五年哈。现在民进党台面上人物哈，站在扁这边的人是越来越多，所以刚刚雷天讲说全国人民，我告诉你，你只要是这样子，二分之一的选民都不会支持。现那天那个党庆的时候哈、只有四个立委站在蔡英文旁边，所以高下立判嘛。这人也不多，他们坐在草地上很惨嘛，因为。
蔡英文被认为是新潮流支持出来的人，他现在派系问题没解决。第二个，陈水扁演的尬，所有不仅是扁系想选举人都站在陈水扁身边，想占那5%或8%，甚至到8%的选票。恐怕想分点钱呢。对啊，陈水扁昨天有讲哦，谁没有拿过我的钱？选越大人拿越多。然后我昨天说选越大人，哇，也有人选过副总统，也有人选过市长，也有人选过总统，四大天王都选了，所以他们拿的最多，他们拿的最，所以他们都哑口无言。你看到现在有人没出现呢、而且他可能期望以后选还给钱呢。对啊，没有错。哇，知道陈水扁多少钱？所以在这样一个状态之下哈，我觉得民讲会变成什么样？我觉得很可怜。叶圣茂赶快，老鼠见到猫。然后不然就是这样，刚刚狼老宅，民进党，曾几何时会沦落到像变陈水扁的工具？你讲那个叶圣茂，好歹是堂堂的调查局长、情报投资，哇，多少人都怕他，对不对？那天出庭哦，这个陈水扁跟叶圣茂对峙嘛，对不对？陈水扁一进来，叶圣茂要站起来，你知道吗？对，他要站起来鞠躬，他忘了他现在已经被收押了，那个罚刑的牌牌压下去，对啊，不站起来。站起来什么？你干嘛？就是你知道，他那个心里面那种看到陈水扁那种敬畏，然后敬畏还有鞠躬啊，搞些什么东西？你看，我跟你讲，而且那天开庭都是陈水扁在讲，叶圣茂没讲什么，讲什么？什么也不敢讲、我跟你讲，像叶圣茂这样子的角色啊，陈水扁可以随便丢出一个叶圣茂曾经做过的坏事，而这个坏事跟陈水扁无关，但是可能跟国民党蓝军有关，然后叶圣茂就死了，非常容易啊。今天四大天王拿选越大拿越多的钱也是一样。他们拿的钱，很多是有签字的，不见得是没有签字的，随便拿出来，你原来的那个形象全部破灭，所以没人敢讲话。你看有四大新闻到现在没人敢讲话，对、金额可能很大，对，好吧，我们刚刚就是我讲陈水扁这个脸皮厚，他现在怪民进党，说一审有罪就给他除名哈、说民进党是不让他选，回忆哈、我们这边有一个将近2年以前，你看他自己怎么讲，我们可以调出来看看，他为还我清白。不过我不是恋战逐位，不必等到三审定谳，只要司法在一审判决贪污有罪，我立即下台一鞠躬。听到了没？第一个，他相信司法还他清白，他现在怎么羞辱、侮辱这个污蔑司法？第二个，他当时讲不要三审一审判决贪污有罪，我就下台一鞠躬。他把那个拖到现在还没有一审判决，然后人家说一审判决要给他除名，他还骂人家，说人家怕他跟他选总统，这什么东西啊？他骂马英九哈，说马英九上台之后对他政治追杀，他忘了他讲这话的时候他当总统，这个国务机要会什么时候是他陈水扁总统体下的司法体制，好，所以他可以去拖。第二个，台开案发生的时候，他的女婿被抓去关的时候，伊就亲戚朋友口口，啊，恁大家拢无甲斗探听，你拢无甲讲者，这门亲戚这摆你啊，拢无人敢甲讲哈。那他还讲了一句话：王子犯罪与庶民同。你知道赵俊明为什么会被收押？是因为有污点证人蔡清文啊，要不然以他陈水扁体制底下的司法单位，以叶圣茂还把笔录送给他看的那个司法体制单位，怎么可能会收押他？所以今天，今天办理这个国务机要会，是你陈水扁总统任内已经起诉你老婆，你是共犯，你是总统，你有豁免权，你总统的身份消失之后，你就没有豁免权了、这怎么会是个政治黑牢呢？怎么会是？这就是贪污啊！怎么会跟政治犯有关？你就是贪污犯啊！所以刚刚刘永讲得非常好，你是侮辱了政治犯啊！现在台湾哪来政治犯啊？不过没有，我还是要替司法讲一下话哈。你这样会让人家误解，好像陈水扁那时候因为他总统，所以司法他就可以拖，不是这样子的。那时候司法其实表现的我真的觉得很不错，陈水扁是个深绿的。然后他把胡淑珍起诉，我觉得他不错。当然，以现在的眼光来看，他是放过很多人，放太多水了，不是放。不过那时候他那时候他的眼光，他就是认为说领据不压力也很大了，对啊。他呢，我觉得他开这一枪是开的不错的。然后案子到了蔡守训起诉胡淑珍到蔡守训那里的话，蔡守训他也是要快，那陈水扁拖是用。
和用那总统特权来拖，不是司法配合他拖，这一点哦，我要替司法讲一下。我要替司法讲几句话，刘一宏，你不要随便含沙射影，然后讲说那个检察官叫什么名字？哪个检察官？你说他故意放过一些，他什么都没放过。那个检察官叫什么名字？陈瑞仁。陈瑞仁，对，你不要乱讲。我跟你讲，陈瑞仁非常尽心尽力去查，他就查到这些而已。不要为司法讲一句话。不，陈瑞仁那时候私下有跟我们讲，他说陈志忠啊、陈信宇啊那一些哈、发票提供一些发票给他爸爸哈、他觉得说这个哈、不需要深究。我觉得你跟司法这个，我们也认为他这样做是对的。你跟司法有密切关系，不要再故意曝光了。你借口是主要支持司法，结果曝各种的光，这不好。我现在讲过了，如果只是国务机要费，说实话哈、我认为那个都没有那么严重。你问我真的凭良心讲，因为那个还是有点争议，到底什么特别费啦、机要费啦、机密费的，他现在不是这个东西嘛？他什么东西？他牵涉到各种这个钱那个钱一大堆，怎么只是那个呢？我们早就认识最小的嘛，洗钱呐、甚至什么现在还有传出几个企业啊，什么海外汇款。那个才严重，还有直接收贿。我要补充说一下，在国务机要费那个时候呢，有很多外国的，包括外国媒体、外国使节，他们都会说、你们难道真正相信你的元首会去弄这么小一笔钱吗？就对他们来讲，虽然说这件事情看起来罪证确凿，但是就一般人认为，作为一个总统的高度，不应该是去做这么零头蒜皮的鸡毛蒜皮的事情吧？怎么会是这些？可是现在看出来啊，我要特别讲说，我们千万不要把司法当成一件事，法院是法院，检调是检调。因为今天我们非常明确的看到，陈水扁十月五号讲那句话的时候是对中外记者讲的，可是在那个事情发生没多久，我们就已经开始得到国外来的洗钱情资，而这个事情被叶盛茂涉案拿去交给他，使得他有从容的时间去重新做准备，所以减掉这个部分需要检讨，而且人民需要去监督他。我很快补了，第一个，为什么这么小的钱也要？因为人家是很节俭的，节俭持家。第二个，企业这个部分只要爆出来啊，那很惨很惨啊。中央各位需要再回来。